丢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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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也都冷了啦。现在是冷了噻。都穿毛衣了。穿厚点。应该很香。是噻。现在日子热不停，就让那一个摊儿菜缓，我走火锅去。那个火锅车热火。哦，你调就缓嘛。你个骨头嘞，那点汤。拍坨老姜来熬汤，丢点姜葱、花椒。这雨嘛，越落越大。落几天了？那头也晴了，只是落几天了。9晴9雨的嘛。我那个他都把红了点嘞。要得啊，绿色卫生素。下个菜里有一条好人。刚是这样子搞一套。菜都弄好种，一样吃来。这个全都自己种的。对头。绿色水小好。但是我们两个口味，我的火锅你要切节，切一半就够了，你这人少。哎，烧起！他录不录上去？好，给俺家来到了，我家来煮去，蘑菇就先到去煮去。加点豆腐乳。是的喽，好的嘞，我录啊。端起是不漏。哎，这胡桃，这个我把料给调起了，没放海椒。哎呀，从我弄好，每回吃都在喊我去。你带我才得噻。哦，那又是。哎，我撵头。哎呀，我自己来噻。他有。你是说的。我晓得。这娃儿没得我事，没到老家。哎，他妈又走几个。这一走学校去了。明天又下课。过两天上了，又上来。呀，耍2天又上来，耍2天又下去。是啊，这有猪片儿。
得是说人家说的。都吃了喽，吃着，起眼就一口眼里就吃得来。哦，也是好啊。这个蘸两头调到豆腐的时候，味道就是不一样。你吃出来没有，刘少？吃着，嗯。味道可以。这点菜。来哦，吃到了，念哦。吃吧，我吃不这个的。爷爷菜汤煮了就要吃。我爷爷看冷不喽就吃火锅。不能哦，做火锅酱让沾点衣服。我都吃了不了。